国际消息要来看到，这是以哈冲突爆发已经将近3个月了。现在哈马斯再度公布了新的影像，战士埋伏锁定以色列的坦克车，突袭轰炸，结果数发都是命中的。不过加萨人现在不祈求停火，只祈求可以吃上一顿饱饭，因为饥饿而陷入疯狂的民众一涌而上，爬上物资车，这个场面相当惊人。 炮口对准地面坦克直轰而去。哈马斯最新释出的一段影片中，哈马斯瞄准以军的多台坦克直接炸毁，甚至近距离开枪射击，强调发命中。而沦为饥饿之岛的加萨，民众将红色物资车团团围住，争先恐后爬上车抢夺物资，景象骇人。以军则在北加萨一栋公寓下方发现哈马斯该区最高领导人辛瓦的家，一条宽约20公尺、长218公尺的隧道，让电梯直通地底，里面不仅有水、有电，还装设冷气。以军随即一把炸毁。 以色列与哈马斯爆发冲突85天来，已经有2万多人丧生，5.5万人受伤。人们围着具遗体低头默哀，画面令人心碎。白色裹尸布象征死亡，有时可见上面的哀悼字样。人们合力将受困孩童从瓦砾堆中救出，跑着送往医院。另一头，俄乌战争突然情势升级。 飞弹从天而降，建筑高楼炸出巨大火球，建筑外火光狂窜，浓烟密布。乌克兰周五遭受开战以来最大规模空袭，包含首都基辅在内，全境都受到攻击。3天前，一艘俄罗斯大型登陆舰被乌军炸毁，研判此举是俄罗斯为了报复乌克兰所做的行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 2023年美中关系紧张持续了大半年，直到11月中旬，旧金山的习拜会才有所缓和。但是有美国专家展望2024年的美中关系，就形容台湾的总统大选可能会是近期最大的潜在风险。而这其中的关键在于，台湾的新总统上台之后，是不是可以遵守目前美中台之间形成的谅解，包括了有关台湾地位的问题。 好，另外要来看到，这是大陆的官方在昨天就宣布了，这是由海军司令员董军出任新的国防部长。董军现年是62岁，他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海军上将。而 CNN 的特派记者也在分析当中指出，国防部长不是完全战略性的职位，更是一个外交职位，因此对于美中关系甚至台海有其一定的重要性。 大陆前任国防部长李尚福被解职至今已经2个月，新任国防部长人选终于出炉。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第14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第7次会议于2023年12月29日的决定：一、任命董军为国防部部长。现年62岁的董军，其实早就被认为是可能人选。他曾任海军司令部军训部部长、北海舰队副参谋长、东海舰队副司令员、海军副参谋长和南部战区副司令等职位。不久前，在习近平主持的军方晋升仪式中，董军就坐在主席台下第一排，因此被认为另有大用。He spent a lot of time with the Chinese Navy, the People's Navy, the PLA Navy. Spent a lot of time in the South China Sea, which is a very contentious body of water. So perhaps he is going to be the right person to guide those talks. We also have learned that 9 other military leaders had been removed from their position. 包括 CNN 等多家媒体还指出，全国人大常务委员会还宣布罢免9名高级将领，这与火箭军传出弊案有关，也显示大陆高层正在进行大清洗。路透社则是针对董军的过去职务分析，他曾分别担任东部战区及南部战区要职，对于目前两岸情势以及中美在南海争议相当娴熟，将是延续两方军事沟通的不二人选。彭博社指出，这可以视为是为改善中美军方关系铺路。还妄图用什么美菲共同防御条约来威胁和胁迫中方，中方不吃这一套。中美两国元首在旧金山峰会后，美国期盼重建中美军事高层沟通，但解放军近来对于美国涉入中非仁爱礁争议极为不满，大陆新防长的任命时机就被解读有助中美关系。另外，南华早报分析，董军与李尚福不同之处在于他不是美国制裁的对象。旅美政治学者邓律文还指出，董军是第一位来自海军的国防部长，可能意味着建军思路的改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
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吃了2、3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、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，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